的等待。高胜美真的好久好久呢没有在台湾出现了，因为基本上都是我在台，就是在大陆居多，所以呢我今天真的非常非常的开心，今天非常非常难得能够来到这里见到这么可爱的朋友。但首先要谢谢就是制作单位今天邀请我来，还有也就是谢谢琼瑶阿姨呢今天给我这么最闪亮的舞台，也可以算是这一生中呢我的贵人是琼瑶阿姨，真的是很感谢琼瑶阿姨，就是让我有这个机会唱到这么经典的那个戏剧，才会让我就是在这个歌坛上的事业上就是越来越好，非常谢谢琼瑶阿姨。当然呢、也要谢谢就所有可爱的朋友们这么热爱就是琼瑶阿姨的那个连续剧的这种八点档，非常谢谢。还有更要感谢就是所有可爱的朋友们呢都记得高胜美的歌声好不好。嗨大家好，我是吴宗宪。我是哪个？我是徐乃麟。我是台湾雄狮欧巴桑陈美宏。我是蔡康永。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 S。 我们是号角响起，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李家阿伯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哇好快哦，生日快乐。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